2只鱼在抬鱼了，哇，前人通红的呀，前人通红的一条鲤鱼，看到没有？老远就看到前人通红了，来，这个厉害了，这个漂亮了，这个像个金鱼一样，来，这个多漂亮！我靠！我靠！哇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松口呀！每次咬的拽着不松，拽得这么紧。哎呦我的！可以了，可以了。我的，松口，松口，松口，贼漂亮的了，这个鱼贼漂亮，是不是？干得漂亮！